欢迎回来。新型冠状病毒在亚洲地区持续扩散，香港今天出现第一宗死亡案例，这也是继菲律宾之后中国境外的第二宗死亡个案。而亚洲赌城澳门今天再增加两宗确诊病例，让累计个案达到十宗。为了避免病毒传播，澳门特首宣布关闭赌场至少半个月。新型冠状病毒在中华地区不停扩散，香港确诊病例已来到第十五宗，而且今天还出现第一宗死亡案例。死者是39岁男子，病发前曾经到武汉探亲，回港后确诊感染，今早在医院死亡。死者的72岁母亲也是患者之一，目前在医院隔离治疗当中，情况稳定。由于疫情有恶化迹象，超过2500名医务人员通过罢工示威，要求港府对中国全面封关。不过，特首林郑月娥今天宣布，只会关闭10个衔接中国的口岸，香港机场、深圳湾口岸以及港珠澳大桥照常开放，结果引起医药界强烈不满。The consequences yesterday were quite serious. Important services.Critical operations have been affected, whether it is in the neonatal ICUs, in the isolation wards, or patients awaiting certain cancer treatments. All these have been affected. So I'm appealing to those who are taking part in this action that let's put the interests of the patients and the entire public health system above all other things. 在澳门，确诊病例增加到十宗。由于第九宗和第八宗的确诊者曾有接触，而且都在澳门银河赌场工作，被人嘅感染，高度怀疑，特区已发生本土人传人的情况，因此澳门特首贺益诚宣布暂停博彩业和娱乐事业2个星期。由于博彩业需要更多应对新措施的时间，预料从明天或后天开始才暂停营业。你会推出对有关嘅博彩业暂停呢个措施。我哋會對呢個博彩業有關嘅暫停嘅措施，我哋而家做緊，我哋法律部嘅同事喺而家做緊有關嘅法律文件。我哋晏晝咧會約有關嘅博彩業嘅負責人同我哋進行有關嘅會議。他也解釋，由於許多澳門人居住在中國珠海，許多鮮活食品也依賴中國入口，因此暫時不會關閉口岸。馬新社電視綜合報導。